好远哦，声音好远哦。吼吼。我感觉我自己在宇宙之中，为什么滑板鞋？哎，不对啊，因为有塞拉斯。不补了，你这个！哎呀，我的包皮！哎，好讨厌！我必须得夹你一下子。你干哈呢？拍地板，就这水平啊，兄弟啊！看你这蹦蹦哒哒的也不行。可以，先来个这个。啊，我们组个啥啊？这把组个什么呢？这把组 E 吧，组 E 还是组 W？ 组 W 的话。主意吧，主意，这把先主意。石头人前期尽量就少资源这种。你说为什么他可以打断别人的普通攻击呢？我觉得这点就不太合理，你知道吗？抽一下，他这波是不是应该传下路？要不然我留个传送也没用，你是不是？但这波没六，薛飞还是有点难受。你瞅瞅，你瞅瞅，他老把我平 A 打断了，这就很烦。攒个法力流气弹回家。哎呦我操！我觉得就打瑞文这玩意儿了啊。补啥其实都没啥太大的用。
说实话，因为你组啥，他都会把你打断。你组 Q 呢，他就用盾来跟你耗血。你要是组，看看啊。算了，这波就不传下了。这我好不容易玩把石头人，你这下路就崩成这样啊，兄弟！回家了呀，就啊，没事继续杀。你也没传送，你回家干嘛呀？你觉不觉醒？你又能咋的？你说？觉醒了，开送。哎，塔皮舒服了，再来一层吧，嗯，160，回家无敌。1550，差点钱呢。啊，我跑得好快哦。没事，起来的也只是个 ADC， 还可以接受啊。不行，咱来个这个吧，这个样子吧。下一件装备，我觉得我出冰拳可以。我们家艾克起来就把黑打，为什么还回来呀？165护甲。其实我护甲那么高没有太大的用，因为这把吧，对面两个 AP 呢，打我都挺疼。我先吃他一个余震，啊不是余震的，爆破，我先把爆破吃了，然后我们可以去中路赶个两波。干嘛呀？呜！哈哈哈！你要抓死我，还是差了点，兄弟。我说这瑞文怎么直接就开大了呢？差点劲呢。不有这个小兵，感觉还是够呛，跑不了啊！艾克几个人头啊？三个人头。可以啊，他自己去上路单吃也可以接受。你让我收点兵，你说你他妈就像有病似的，你不能说是你吃个塔皮吗？你是不是有毛病？你爱吃不吃？我告诉你啊，这又不是我吃。你好好的吃波塔皮，我又不打你，你塔皮这辈子你也别吃。
个逼，你真是的讨厌厌，非得要打我两下，你知道吧？这打皮不吃，要非得要打我两下，这不精神病吗？你爱吃不吃啊？给我吃，你想吃的。牙锁怎么又死了？锁哥，锁呀！我想问个问题，上来跟我说"猴哥，我爱你"的是不是牙锁？我感受到你的爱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全死！就有点不合适了呀，他们家就死了一个人啊，我需要一点卷席地，来先来个日炎，然后呢我们来一个小斗篷，扣错人了，扣了个小兵。30秒到，你俩这不都得够呛了。兄弟们，给个经验就行。来和我的小宝贝儿打声招呼吧，给个经验就行，这不要了，给你了。6秒到，5、4、3、2、1。这石头营没大的时候，确实是有点憨呢。跑的又慢，你知道吧？其实我觉得我应该拿点人头的。来来来，中路干一波 ADC 应该是没闪，对面撤退的比较快啊，中推，粗暴。那他们家少人肯定开的 AD。哎，走，为什么不走啊？
化了吗？这是，哎，来一个适应性头盔吧，啊，适应性头盔，大龙别掉了啊！我为啥不走？我应该走，对不起，我就是救人心切了，你知道吗？从一个人打游戏就能看出来，这个人到底他这个为人怎么样？说明我的为人啊，这个非常的正义。很少卖队友，想救队友，你知道吗？救人心切。不要捡 CD 了，这不捡 CD 吗？头盔不也捡 CD 吗？头盔捡10，一会儿再出冰拳20，不能先出冰拳，先出冰拳，那光头跟那塞拉斯打我太疼了。明白了吗？白金级。定位赛啊，没打完呢，还有三把。他偷我的大招，怎么办？这大龙不会掉，这波可以尝试推中。你别跳啊！你别跳！你别跳！你别跳！哎，你可挺吓人呐！没事，杀这个也行。全死了，漂亮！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对面啊比我们家多4个人头，他打不过。我给防御塔扛一手，不是防御塔，我给峡谷先锋扛一手塔，这样能拆得快一点。学到了吗？小细节啊，这一波铁子。